2024年自驾游发车仪式，我们今天正式出发喽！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老郭，我是小郭，这是果汁，这是果粒，这是他们的儿子大果肉，还有后面那一辆大车。所以呢，今年我们的出发呢，配置呢就是1车2人3狗。今天呢，我们就要正式出发了。如果不出意外的时候，就要出意外了。昨天呢，我们满水满电准备好了，结果意外就发生了，请看 VCR。准备出发了，水电全部都加满了，问题也出现了。镜头能看到吧？问题已经很明显了，特别清楚。这个地方一直在滴水。之前呢，我们是把下边这个水箱接了一点水，然后上面车里面那个水箱我们一直没有接满。今天呢，把上面下面2个水箱全部接满了，然后呢，这个问题就出现了。现在我看了好长时间呢，是下边这个水箱的顶部在往下流水，也就是说，上面这个水箱加了水之后，可能跟下边这个水箱连接的部位可能出现了漏水，也可能是下边这个水箱顶部的这个水位探测器那个地方开过一个孔，如果密封不严的话，那个地方也可能在漏水。出现这个问题呢，将就着也能用。就是说我车里面那个水箱肯定是废了，因为如果它里面有水，这个从这儿就全部漏完了，而下边这个水箱是不漏的。如果说我凑合用，下边这个100来升我凑合能用。所以我们现在到底该怎么办呢？是凑合着只用下边的水箱直接出去玩，还是说返厂维修？纠结了一会儿，我们决定还是返厂，因为你不返厂，出去玩的时候也一直闹心，玩的时候也玩不开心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本来计划从老家直接去神农架去给车身备案，现在呢绕道一下，绕到西安，到厂里面把这水箱这个问题一解决，再从西安直接出发去神农架备案。所以，公主，请上车，走吧。你现在的心情是激动呢，还是沮丧呢？虽然说咱们要绕一点路去修个车，刚一出发就修车有点沮丧，但是一想到后面修完好之后可以放肆的自驾游，我就很兴奋，因为已经很久没有出去了。对呀，1年多了，走了。我给大家介绍一个老郭的神器啊！来，看这里，上5档，大家看一下老郭的挡把是个什么东西。曾梦想仗剑走天涯，看一看世界的繁华。你要走天涯了，你不得仗把剑吗？哦，是这个意思呀。必须的。哎呀，我们这出发怎么能这么的一波三折又三折呢？看到这个场景，大家应该能猜到我们出啥事儿了吧？没错，出发第1天要返厂维修车，出发第1天首次飞无人机，无人机炸机了。老寇现在去找飞机了。听到声音没？听到了。无人机有一个找飞机的时候有一个声光警报。意外总是在一瞬间、一念之间。走在上面那个路上，我想着无人机环绕嘛，环绕着它，然后因为那个路稍微高一点，我就没有把无人机升得特别高，就让它平着环绕。刚环绕，我手机刚一停止拍摄，然后我说可不敢撞树了，赶紧让我停，然后就挂树上。
你手生了，1年没飞了。你现在别再挖苦我，你得先想办法把它取下来。在这儿呢，这儿没看这儿呢，这儿呢。4米的高度吧，4米、4、5米的高度。不行，我得把车开过来，站在车顶，然后还够不着的话，我就只能拿棍子把它捅下来。老郭开车过来了，幸好这边还有一条路能开车过来，要是开不了车，那就玩大了。喂，哎呀，差不多我感觉。不着啊！不行。哎，掉了！小心，来再摇。这摇我掉地上了，掉地上几千块呢。让我看一下，让我看一下，让我看一下。就剩那个啥挂那儿了。对，是个那个。剩一个直腿在那挂着呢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拿一个凳子，户外的凳子往下边一支，一摇，帮掉凳子上，可以吧？可以。这样可以吧？可以。对吧？嗯。小心点啊，你小心点。嗯。无人机啊，你再坚持一下下，本王来救你了。嘿，哦，你真棒啊，接住了！啊，厉害厉害！无人机好像还是完好无损的状态。我知道，你也在看我的笑话吗？哎，无人机没在。你好好练练技术吧，我跟你说，这才第1天，后面时间还久着呢。你要天天炸鸡，谁受得了啊？来，没问题。继续。一路历经波折，我们现在终于到达了我们今年自驾游的第1站——房车修理厂。现在开始检查一下我们的水箱到底是咋回事，然后修一下我们的水箱，希望能尽快修好了。现在把我们的水箱的水放掉，然后把车升起来，检查一下到底是水箱哪里在漏水。因为我的水箱水管上面都缠了这个加热的这个半热带，所以要把水箱拆下来，还得把半热带从管子上面剥离下来，还得保证这个半热带的完整性。所以整个拆水箱这个活看似简单，然后又变得复杂起来了。就是这个地方水位传感器用垫片用螺丝拉的，然后现在呢就是可能这个地方就有点漏水，就相当于我上面那个水箱只要一加水的话，它这个地方就要承受压力，水就会从这个地方往出移。现在水箱已经装上去了，再加满水，再试一下，看看漏不漏了。现在我们把车里面那个水箱也已经加满了，也试了大概有半个小时了，下面干干净净，一滴水都不滴，也就说明这个问题已经彻底解决了，解决好了，出发。无论如何，今天都要出发了。为啥呢？因为明天限行，要不然又得再往后拖1天，所以收拾东西走。现在是晚上8点，我们的旅行正式开始，第1站神农架出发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